我喜欢卖这种优良商品给你们吃。来，再两个两份，然后再三份。他不要一点亏。好，三个三。来，三个，你都可以，要做明星的。来吃啊！哦，迄菜啊，捡起来什么用卡的啦？你说外多人啊？来，买我家的锅皮，绝对不会让你失望。你要几份我一份？五百块来，来，捡过来，扛着就好，我处理。几位委长，好。OK， 好，阿辉明天再欢迎你来现场。来，慧君明天要来。OK， 好，谢谢。好多个，左边好多个，继续来，继续来。来，锅皮。来，快要结束了，不够了。老板，让我过。你等我。还有几箱？没有了，最后一箱。没有了，最后一箱了，结束。来，赶紧好，不为你哦，不是我小辣椒公给的哦，你不用怀疑的哦。来，最后一个。我包最后几个，有然后，请你再截图。两只的最后一个小家庭，三个，哎，小明仔，哇，小明好久不见。哎呦，姐姐啊，蛤蟆都在发鬼来。小敏今天按几？小敏今天按几个几 K 了？再来一次，欧豪，你过来，欧豪啊。再到，明天一样在西湖，明天一样在西湖。我的标题有打，每个礼拜六、礼拜天在彰化县的义乌县的中西路56号。这个太乌啊！这等贵的时阵，一台斤千几块。后面那个柱子上面有上面的。即我即阵不好听，我就两手，三点乌后的麻烦来，我知影。西洋的带什么叫做乌后？乌后后红后，介绍官无？非常官。好吃不？不是普通的好吃，我先跟你讲。大家有空就帮我点点爱心。等下，我要请教你一个问题。谢谢这是一箱一箱这种空运的原装箱啊，这一箱你敢吃会完？吃不完，我来给你用分散，但我要让你吃化解。上去了，这阵好天，你才吃这好的鱼哦。等寒天来，这款乌鳌根本你都无得买啦。一千，
两只一千足俗的，俗到八百块拢会知乌猴的行情。哦，无来谢谢，这无甲你勉强。地址我打上去了。乌猴有够俗，这两只人叫你讲爱卖千五，无甲你抬哦，甲你抬抬一只，绝对爱叫你八百，至一千。好来，乌猴收。一定会买花枝条的。柳叶蛋蛋鱼。柳叶蛋蛋鱼要这样一起哦，哈，我无过来第二届哦，迄已经有啊，赶紧来。点歌有啊，比较。哦，好，好，你要几份？一份150，我先跟你预收吗？不是啊，不是这个，这个。你要这个？阿花这条是谁？线上的。哦，线上有，那早上来的，好，那个我没有收钱。有一个淡淡鱼港务队7-3，哦，听好，7-3。7-3。但是因为伊这大只，到伊家来，小玉儿放冰箱了，帮你冰箱。对面的来，尾鱼塘先喝伊，尾鱼塘先喝伊，来200来。淡淡鱼，有一个淡淡鱼来进来，来200来。哦，这边2分来。好，一起来分开。小玉儿，那个刚才就冰冰箱了。好，用真的，多谢发瑞吉拢袂要紧，用真的。早上有来，好 ，OK。我想好吃，唔免抬，唔免抬。来，左边。谢大不客气。来，留一单单。要煮要蒸，通通都可以哦，哈，来。哦，来。来，想吃的来200块，请你动作快。真的哈。来，两包。来两包，两包，来两包，来200块，请你动作快，有没有？没有，所有柳叶蛋蛋只剩下这些了哈，真的是没有了。哎，我爷妈妈讲到今麦也唔捌食过柳叶蛋蛋啦。哎，柳叶蛋蛋你甲食一盖，囡仔大家嘛甲你讨。明天有烤玉米，有，今天剩下两位来宾，小敏今天就有了，来200块来对面 ，OK 好，谢谢，今天跟明天都有，来这个留我自己吃，来200来我无，好，明天最好情况来3秒冷掉几秒无好，谢谢，明长早，正才早安，哦啊这里边哦，饿了。吃不了哈，吃不了，恁就摕一寡去送人。来100块来，来100块来，来左边。哦，算。这多少？来，要手卷吗？那我们一起来，好不好？来手卷，来用棍，用棍好不？花枝。用，你甲看大只走出来，好不？这大呢。人来才大只，只啦哦，袂错。要不要？他们去哪讲？有一个较细只啊。来，他旁边也一样。他后面还坐的是。来，今仔日主香，因为有人点，因为大概我搁送你一半，减减减哈，100块。好来，300块的，喜欢动作快，这个在写更朋友的写更三八。你要整这我才防腐剂，这个要添加防腐剂，唔加可能有点多，爱抬不？唔好抬啦，空气呐唔好抬哈。来3秒，2秒，几秒没有人，好，谢谢。如果你怕买不到的话，你就去官方那边，你就先订啊，明天来的。来三八，有诶画像。你吃不完，就你甲放个脸度，哦，来这边。那个是空熊、阿熊。来，你有一家台了吧？熊仔，举下手。无啊，来。你要两只龟，我把官方赖留上去，等一下下播的时候，你去官方赖留。这大只哦，真水哦！来，大只后尾吃无？大只早起我已经卖几啊箱出去啊，大家拢来买大只，知唔知为虾米？这大只一斤的二啊公，来，
这外口开一千开八百，咱拢唔免。你做你来，你做你来，我跟你讲，我保证给你吃到欢喜，五百块甜甜，五百哦，这甜的五百哦，这大只的哦，来五百，你刚一只来，请你看声。哎，来，吃无吃？来，大只的加一个来，唔免惊，我吃啊，这拢唔免抬。这一档我把官方在打上，因为因为明天我没有来直播，所以想说怕你，我爸来你等我上，买不到，所以你去中商那里，然后我再跟他分享一下。我啊，是干嘛啊？你来就一定拿得到。我再给你，我没再有。不好意思，我爸讲，我爸讲，来你快吃下子对吧？三百的好。我会跟阿纯说，然后再请你去。今天你喜欢的东西，大致的三百就是三百，三百喜欢的来说话。应该是中午十二点以后。这是大只的呢，大只我卖你细只给了，你免烦恼。来三百块，下来才不会三百。来，这不要了，一次结束了没有了，手卷左边没有过了，不给了啊。好来，没有了，没有了。再来一次。没有了，你那边没有了。他刚刚买过一个茶在，不会买两盘吗？不是没有了，已经没有了。来，鱼塘头前那个结束，来，全部都送给你，来，三百，好，结束，谢谢，好来，背，来，回去是三点的，拍摄麻烦一下，回去，哦，好，谢谢，今天这回去就对了，介意，这班的回去我上介意，把酒拢给你吐掉啊，朋友的回去，不看啊，好来，走吧。来，我们来买花枝，一分、两分、三分，你要做一间讲哈。我刚才就是方便。刚才直接回去外口就爱八十一百。我们来现场，来这趟外口开了千几块。老板，五百，这么多，这边 OK， 好，对了，东西卖便宜又新鲜，你绝对会好，来五百块。唔免去开你一千啦，来这你就小小到尾，保证予你食到满意。来五百，飞机好，左边有一个，这边来五百块的花枝，前面，围栏你那里一个吗？没有，没有哈，好，好五百块。有一个台北要两只鲑鱼的，明天啊，我请他去官方带，你再回去台。明天还会来吗？明天都在这里，六日都。顶级的花枝，顶级的花枝，五百块，别担心哈、哦。来，阿弟耶，吃不完一定爱领动，领动，领动，非常的重要哈、哦。来，五百，黄鱼好，黄鱼要一起来了。来，五百，五百，飞机要今仔日飞哈，马仔就无飞机哦。是阿勇的痛啊！我动作。来。爸爸妈妈，我跟你讲，你中昼飞机，伊到顶的无食完，爱变哦，爱记的变哦。哦，唔好直接放伫到顶哦，这高蛋白的歹去哦。好来。来五百块的来，请动作快。你买我的花枝就知道，你个菜鸡啊，你干嘛叫？有几包你嘛叫无三只，五百，三秒，两秒，一秒，花枝没有人要了啊！好，谢谢。有少一点的，少一点的490，好不好？哦，是要到了哈，是要到点十块。好啦，好啦，三百块来哈。来三百块的来，花枝三百块的来，三秒，两秒，一秒，好。很简单。知道我有跟那个阿纯讲了，然后再请你去逛逛那里，谢谢你。一公斤一大斤，人就放三百。你甲想讲，我是要卖你偌济来？三百块。啊！你要吃飞机？三百斤就好啊！三秒、两秒、一秒，刷。八只老虎来，来，现捞的八只老虎。我等下开收尔，人要食啥？沙糖啊，谁点的？看嘛，你看嘛。等下，你要食沙糖啊？沙糖啊，有人无？有人要食沙糖啊？举手。朋友，现捞的沙糖啊，你一个而已哦。一箱你吃会完无？我跟你讲真的啦，一箱的尔啦，一箱就
是挂过来，我开介绍一下，你都报无登记啦，卖发发达达啦。无法度呀，无法度来，我慢慢来甲你接话，我来讲，来，迄一只沙糖啊，外口高一个姜粉，八十块，来，这台外口吼，你开一千，咱唔免一千，开五百，无可能，我小阿姐咧卖伊，绝对俗俗，我卖400、300。啊，200来啦，啊，不掉啦，200块。要卖啦，伊拢，迄个啦，我咧讲伊把机会啦，是一句话啦，无迄无钱个啦，但是足机会啦。200啦。哦，这朋友现在我来呢，最后一个结束。哎、欸，我等下还够无？无啊。无啦，这一件而已啦。减少啦，减少啦。好啦，大家好嘞。快起来哦！哎，我快起来。哎，登记迄个订阅的迄个金龙，来介绍，迄金龙我做唔到。安七零三。啊，这个从大巴开始啦。他刚就从社团开始，对个，这是帅，都不一样嘞，还没请过来啦。好，卢卡是等一下，啊、喂等空档的时候，等空档我请他，请他跟你问好。好，谢谢崔仔。黄鱼，下一波来全部上。好。报告是。他那个石目鱼肚一大的，有大有中。你看我的，把这个大只的。谁点肉鱼？来，好，左边有没有吃肉鱼？梅小姐，现捞的，有两箱，再准备另外一箱绿带。绿带有两箱，也有800。口罩等来，几块来？你要戴毛巾吗？都流汗。大只的来，一台进外面都称380嘛，三台进开1000啊，开到1000，这只叫牛打掉的啦。牛打掉。哎啦，来，喜欢的还有吗？不是，还有吗？我真。啊，那一箱都俗俗啊卖，来，安尼，家己的免开1000，开800、600、500，好来啦，500，买啦，500来，这大只的肉鱼不是小只的嘞，开玩笑。要变大一个。起码只要超过300-500，拢算大只的哦。500。是现捞的，爱蚵盐，爱蚵盐。这是大只的，一只青蛙是大只的，来500。来500，你吃现捞的肉质啊，来500，3秒、2秒、1秒，没有，好，谢谢。谢谢冠军。那么来，378，较小家电的，咱卖卖较济，300块来。现捞的肉质啊，来300，有没有？来300，这大只要安怎卖200啦？来大只肉质啊，来现捞的来300。来，剩下两位来宾哦，大致的只剩下这些没有的，左边。来，最后一位，最后一位，结束。来，300块。来，现捞的肉鱼300块，最后一个来宾有没有？300，没有，来，谢谢。好，来。啊，这喜欢吗？这喜欢。哎呀，海大虾，这是海草下来，我直接恁等下给你介绍就好了。苏明达，哦，黄局今天我在西湖，然后那个小林在大林那边市场。哎、啊欸，来，那个接电的。来。OK， 好，吕涵，谢谢。喂，韩宇，谢谢。海草虾有分大小规格，我分大只，我分细只，一档两来，算计小啊、哦。今仔日的海草虾算中大，一只、两只、三只、一只、两只，好，谢谢素云，谢谢。三只、四只，要只五只、六只、7只，开1000块哦，唔免啦。8只、9只，这只我不送你10只，1000。海草虾，来，等下你几分？一分都够吗？这个非常贪呀。温馨嘛，心都有监督，
这叫做海草皮海大虾，还要吗？有没有人要？再来。你们去餐厅啦，青菜滚水炖的一只就是二啊五啊，食到唔食咯？是，来啦，来要吃来八只，要吃来十只，等你煮啥？煮泡面啦！对啦，煮泡面啦，非常奢华吼，来一千，一千，这把是 QA，甲你讲 QA 就是 QA， 有咸度的，正海的啊，海草的呢，这身价不凡呢，有。来七，来九，我上几只，十只来一千。我看大只的时阵，介绍都无讲了吼，因为这个以重量来称的。OK， 五只，来七只，来九只，我上几只，十只，一千块。唔捌食过，你买一千块卖害你。